大家好，欢迎来到女汉子说电影。爱情是人们亘古不变的话题，而我们也总是幻想能牵手一生的挚爱。今天小编为大家带来一部迪丽热巴自毁形象寻找真爱的喜剧爱情电影。朱侯是一个富二代，为了追求女神举办了一场声势浩大的表白仪式，可女神却与网络写手唐楠楠撞衫。这撞衫不可怕，谁丑谁可怕呀。之后女神就自觉地离开了，而唐楠楠误打误撞走进了朱侯准备的表白仪式上。但这场浪漫的表白仪式状况百出，竟让朱侯受伤不轻。此时我想起了一首歌呀，雨花灿烂的山，你的笑容已泛黄。不过唐楠楠也没好到哪去，因为她花粉过敏，脸都肿成猪头了，买的 A 货裙子也被撕成了碎片。于是他就找躺在医院的朱侯赔钱，没想到一个不小心就把朱侯的钱包给弄丢了，而他们俩也撒了一波狗粮，刚好被女神看到。就这样，女神拒绝了朱侯的追求，没了钱包的他也被医院赶了出来。可他还有三位数以上的健忘症呢，连家里开门的密码都忘记了。这健忘症，这是怎么长到大的呀？就这样，他变成了一个睡在马路上的乞丐。唐楠楠为了赶快交稿，就把内衣取下来装冰敷脸。迪丽热巴为了这部电影真的是自毁形象啊！之后她在大街上遇到了朱侯，看到这个富二代变成了臭乞丐，唐楠楠也很是内疚，于是就把他带回了家。可回不去家的朱侯竟然赖着这不走了。就这样，两个人打打闹闹过了好一阵子，最后还发现了唐楠楠利用赝品骗他钱的事情。于是唐楠楠就把自己的信用卡给了朱侯，没想到朱侯竟然把他的信用卡给刷爆了，这下连房租都交不起。可钱对于高富帅来说根本就不是问题，他们来到酒店停车场，利用占车位的计谋，一天赚了38000呀。高兴的他们来到酒吧庆祝，没想到一个嗨过头，一晚上就把钱给花完了。这真是验证了有钱任性，没钱认命啊。最后他们被房东赶了出来，生气的唐楠楠就来到了朱侯家的公寓，拿着锤子就是一通乱砸，结果还真的把门给砸开了。但是房间里还住着朱侯的铁哥们建军，没想到建军对唐楠楠那是一见钟情，从此开始对唐楠楠热烈的追求。这时的朱侯开始瞎吃醋，跟着后面一通捣乱，结果两人打得不可开交，还闹出了一场大笑话。最后还来了一场汽车追三轮的大赛，在这场追逐当中，他们还撞上了唐楠楠的前男友江海的汽车。晚上江海的妻子就打电话过来挑衅，还约了他们到大餐厅吃饭，结果唐楠楠带着两个保镖出现在了餐厅，把江海的妻子气得那是不要不要的。但是江海的妻子却早已买通了这里的服务员，想要让唐楠楠出丑。但是朱侯早有准备，一个护花使者就把江海妻子的鼻子打回了原形，原来是整过的呀。但这猪鼻子也挺有韵味的嘛。最后唐楠楠把江海当初给他的100000元分手费还给了他。在回去的路上，朱侯的温柔体贴彻底感动了唐楠楠，两人就这样成为了男女朋友关系。而公司也打算让唐楠楠出去旅游写一本新书。这时唐楠楠的姥姥眼睛得了绝症，很快就会失明，于是他打算带姥姥出国旅游。朱侯本想在他离开之前向他求婚，可是唐楠楠却不告而别，先行离开了。在这一年的时间里，朱侯专注发展自己的公司，并来了罗密欧与朱丽叶的故乡出差，却不想竟然在这里遇到了带着姥姥旅游的唐楠楠。重新见面的两人认为这是上天注定的缘分，于是就幸福快乐地生活在了一起。其实这种白马王子与灰姑娘的故事只存在童话里，现实中这样的事情还是很少的。不过把这种无法实现的爱情当愿望，那也是很美好的。感谢收看本期的视频，喜欢的不要忘记关注转发哦。